到底是谁还在追无所畏惧这么离谱的剧？没错，就是我。女主被小三儿和渣男害得倾家荡产，反过来还要帮当小三儿的保姆传话。豪车豪宅在手，拿着月入5000的工资养个保姆，不仅不告老公诈骗，还要帮他还债，到最后都只想问一句为什么。刘明不是个坏人，温丽这个女人真够狠的，刘明也是傻。大姐，不骗你骗谁呀？不过话又说回来，这剧情越抓马越离谱，观众看的心也就痒痒的，总想看看后面会发生什么。在无剧可看的当下，无所畏惧数据却直接起飞，稳坐全国收视冠军的宝座。这回咱们来给演技最好的演员排个名，看看你喜欢的那位有没有上榜。第7名，热依扎。明明是大女主，为啥会垫底呢？一方面，人设智商堪忧，行为举止根本就不像一个正常成年人能干出来的。另一方面，热依扎的表情幅度太大了，准确的说是没有一点感情，全是技巧，就是靠表情输出。突然发现老公出轨，来婆家哭诉却反被骂，热依扎使劲挤眼睛，就知道龇牙。找老师哭诉，这时候应该是所有委屈宣泄出来，而热依扎继续挤眉弄眼，把整张脸都挤在一起。这么长时间的孤军奋战，终于老公来电话了。此时女主的心情应该是完全隐忍中爆发，委屈、痛心、不甘还有愤怒汇聚在一起，全都倾泻到这个坏男人身上。可热依扎硬是一滴眼泪都挤不出来，隔着屏幕我看着都干着急。按理来说37岁演28岁应该没有太大的问题，可热依扎总给人一种卖萌、五官乱飞的感觉，咋咋呼呼，做出来的行为也让人理解不了。看来热依扎虽为事后，却也是真的不适合都市题材。第6名，陆妍琪。你别说，陆妍琪还真把兰兰这个小保姆的刁和愚蠢演绎得不错。当保姆被周老板正式打了，他蓬头垢面找到罗英子，不知廉耻地说出一连串搞笑详致的话。可从兰兰的表情来看，如此没有大脑的话都变得合理了起来。只不过陆妍琪的表演太表面化，一开始她表演就拿劲，按理来说这种性格在罗英子婆婆家绝对不可能干这么长时间。第5名，王阳。作为一部大女主剧，无所畏惧中王阳的戏份其实并不多，而且人物还不如女二饱满。在我看来，虽然同样是都市剧，陈硕的设定更老套油腻，王阳的表演没有太加分。再加上观众已经产生了视觉疲劳，一成不变的表演形式，大差不差的剧情套路。虽然今年王阳有5部剧上线，却并没有太惊艳的高光时刻。第4名，赵龙豪。赵龙豪如今已然是反派专业户，他一开口，人物形象就已经跃然纸上，但巧妙的是，他演的坏蛋总能让观众开怀大笑。无论是狂飙中口音突兀的蒋天，还是无所畏惧里的周老板，他总是坏中带点幽默。做高利贷生意，周老板狠，而且还色。有家室的他看上了罗英子，甚至还企图动手动脚。没有得逞后，又和小保姆兰兰勾搭到了一起，但人家扎得明明白白，一副仗义老大哥的样子，帮罗英子解决巨额债务的问题，点到为止，没得手就开个玩笑混过去。得知兰兰挨打，二话不说直接给出50万，如果人家不要，又乐呵的表示那就继续这段关系。这设定看似矛盾，却被赵龙豪演得如此生动，而且就是让人恨不起来。第3名，绰妮。其实初看这部剧时，真没觉得绰妮演得有多好，她是真把公司的小透明演得透明，唯唯诺诺，不敢做过多言语的样子，看得人直憋屈。但随着剧情的发展，秋华戏份多起来了，绰妮的表演也越来越让观众眼前一亮，与热依扎形成鲜明的对比。绰妮自然又松弛的表演，没有任何一个夸张表情，台词也非常清晰，再加上秋华行为逻辑比较正常，观众看着更能入戏，恍惚中我甚至以为绰妮演的才是大女主。第2名，冯辉。同样是反派，周老板搞笑，而老韩则是真的气死人不偿命。不愧是老戏骨，冯辉一出场，圆滑坚定的味道扑面而来，甚至不需要台词，一个表情观众就能起一身鸡皮疙瘩。在同事面前装模作样，说哭就哭，
这惺惺作态都让人觉得恶心，把人心玩得透透的。老油条的套路单凭这一张脸就显现得淋漓尽致，光是静态剧照都想给他一拳。今天晚上去开房怎么样？在说这句话的时候，冯辉甚至没有表现出任何经典反派的嘴脸，只是平淡一笑，像唠嗑一样说出如此让人作呕的话。看到他，我才知道为何说表演要做减法。冯辉已经与人物融为一体，他一颦一笑都充满着渣男的恶臭味，观众想不入戏都难。第1名，陈瑾。陈瑾戏份并不多，而且没有任何大起大伏的情绪展现，但他就这么静静地坐在那，观众已经能够感受到受人爱戴的业界大拿的气势。他看似没什么表情，可隔着屏幕却能感受到这位严师的刀子嘴豆腐心。与罗英子对戏，将其秒得渣都不剩，仿佛行云流水间就将一出平淡戏份演得绘声绘色。在当下的剧情中，两位女主已经要帮助当事人打职场性骚扰的案子了，可她们明知道这条路的艰难曲折，不仅告不赢，甚至很可能被当作证据反过来告当事人侵犯名誉权。到底怎么做才能让受害女性得到应有的补偿，让罪魁祸首下马？这个案子一旦成功，女二秋华就更有底气为这么多年自己受到的屈辱伸张。可上司老韩真的会得到报应吗？这剧似乎越看越好看了，让我们一起期待接下来的剧情发展吧。